按摩也这样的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这边拉链拉开，调整就这样调。正常是这样子，这也可以抬起来。正常会看到这个4个支点，这个地方，像这地方如果我们配件盒内应该有内六角吧？那螺丝这里稍微把左右稍微松动一下，这里面加点油，调试一下。这里面可能这个内六角可能不好弄的话，你就直接加油看一下对应的地方啊，因为你这零重力的时候是靠这个支点，也就是说支架是吧？这支撑的是吧？4个点，上点油调试一下。还有这地方看一下有没有这边有没有扶手跟侧板有没有摩擦，看一下这扶手和下面这个塑料侧板有没有摩擦，距离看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摩擦，左右两边都一样的。零重力的时候，这个地方调试，这个地方调试啊，4个地方试一下哈，加点油。